我是默默，一名在中国的也门旅游学生。这里的美金、美式，哇，香！猪肉、石头，以及美好的人和事，都是我爱上中国的理由。希望我的 vlog 能够带大家探寻到更多精彩的中国故事。作为最珍贵的金属之一，银在中国有着独特魅力和重要地位。除了具有杀菌消炎功效外，银子在古代也曾作为货币流通，银丝它一直是富贵和权力的象征。今天我来到了中国银都湖南郴州永兴县，听说这里有一座用50000两白银打造的中国最大的银楼，我们今天一起去看看吧。这座银楼是用新中国银都的标志性建筑，被誉为中国第一银楼。它的内部采用水泥混金钢结构，外层由白银硬钉打压成的银片包裹而成，外观呈现出明显的明清建筑风格。阳光下远看银楼，显得富丽堂皇。Hello，Hello， 这里是纯银吗？对，这是我们中国银都自主银发的19.15的高纯度的一个白银，可以用手去感受一下啊。这个有30斤重啊。我们曾经做了一个这样的活动啊，就是说如果有2个手指把这个去夹一下，就可以带回家的。真的？试一下，对啊。可能有点那个。有点重量是吧？对。这个银子的话，它的纯度越高就越软，而且它这个是实心的，我有点滑，所以它有一定的重量。这个不行，弄不动。我们中国银都做这个白银的话呢，有300多年了，它是起源于明末清初的。这三个雕塑主要讲述了我们这边最原始的一个提炼银子的步骤。像第一步就是把这个矿石进行捣碎，捣碎了之后，第二步在水里面进行淘洗筛选，第三步就是通过风吹火煮，用高温把它融化之后，它会导入各种模具里面，就会形成我们刚刚在那个门口搬的那个银砖和那个银元宝的。我了解到了永兴没有银矿，你们怎么连到那么多银子？我们这边的话是无银矿的银都，我们的银矿石它是从全国各地慢慢收集过来的，然后进行一个提纯加工。那么这样的话永兴就是变废为宝了。对，这边的话就是我们所有的原材料里面可以提炼出来的一些金银。通过与讲解员的交谈，我了解到在2002年首届中国白银年会上，永兴一年产白银1500吨，占中国1/4强的总产量，被业界公认为中国银都。这里点山处的一系列白银产业创造了一个令子院的工业旅游产业链奇迹，带动数万人就业。跟着这个线条，我一直好奇，我能不能试一下？可以试。我这个球把它推一推，往前面这边推一推过去。慢慢推过去。这么拿？我有点紧张。现在可以吧？那么师傅，我先问一下，您这个师傅一个人能做一个？就是银瓶能做出多少个银瓶？一个月或者一周？一周像这样的壶的话，就是挑打出来的话，也可以做个40个左右。那就一周可以生产40个银瓶的作品。啊，对。啊，还是师傅厉害。今天我们看了银楼，看了炼银子的过程，那么现在可以看到这个过程的成果，我们一起看吧。如今永兴金银冶炼产业已成为当地最重要的支柱产业之一，永兴银楼也见证了这里从无到有变废为宝的佳话，是游人来次必看的景点。